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气象局呢已经在昨天晚上发布了烟花台风的海上台风警报了。要特别提醒您的是呢，虽然说这个烟花台风它并不会直扑台湾而来，但是因为它是一个比较大型的中度台风，所以呢它的外围环流还是会在这几天持续为台湾各地带来一些间歇性的阵雨。那它的暴风圈呢预计会轻轻的掠过台湾的东北角地区哦。那么外围环流会持续为台湾各地带来一些雨势，西半部的山区更要留意了，会有机会出现豪大雨等级的降雨，东半部地区也会有一些短暂阵雨。同时呢，从现在开始，其实沿海的风浪就已经很明显的增强了，提醒大家千万不要再从事一些海上作业活动了。好，那我们来看一下，目前呢，台风的位置就在花莲东方的海面上面哦。接下来呢，以非常缓慢的速度朝西前进，那么明天再朝东北外海的方向前进。那么接下来来看一下它的路径哦，可以看到在这个明天一直到礼拜六、礼拜五呢，礼拜六它就会以非常快的速度掠过台湾的东北方海域了。在这个时候，也就是它最接近台湾的时间点了。所以其实从现在开始，各地的风雨呢都会逐渐的增大、逐渐的增强，特别是在比较靠近它的中部以北跟东北部地区，现在已经有一些间歇性降雨了。预计呢，在明天、后天雨势更会越来越明显。另外，沿海的风浪呢也会逐渐的增大，所以特别提醒大家，刚刚提过了，虽然说烟花台风不会直扑台湾而来，大家还是要赶紧做好一些防台的准备。像是呢种植稻作的农友们呢，大家一定要持续的每天更新一次气象的预报，赶快呢成熟的这个稻谷赶快利用天气放晴还没有风雨很大的时候赶快进行收获。那么大宗蔬菜正值收获期的叶菜类也要赶快的尽速采收，瓜果类的蔬果呢要及时培土，而且呢加强枝条的固定，用覆盖资材来保护我们的作物。那么呢有一些设施啊，提醒大家赶快的把它固定好了，因为其实现在已经有侦测到8、9级的强阵风了，明后2天的这个阵风会更加的明显。那么渔民朋友们也要提醒大家渔温的水闸门啊，还有发电机要确认它是不是正常的运作。另外渔船呢也要加强细绳固定，海上箱网、定制网呢也要赶快的把它固定住哦，以免呢遭强风给吹走了。好，另外呢，我们再提醒大家，预计明天刚刚讲过了，明天一直到后天，礼拜五、礼拜六，就是这个台风比较接近台湾的时间点，所以不仅是在这个中部以北跟东北部地区，雨势会越来越大、越来越明显，而且呢，沿海的风浪也会明显的增大。这样子的情况呢，到了这个礼拜天会有一点不一样。礼拜天台风远离了，北部跟东北部地区降雨趋缓，但是这个时候呢，西南风开始吹起来了，所以在中南部地区反而是在台风远离过后，雨势呢会逐渐的增大，所以不要以为这个台风远离过后呢，对台湾就没有影响了。这个台风是会引进一些西南风的、西南水汽的，所以在迎风面的中南部地区会有连续好几天都是持续大雨的情况发生哦。我们来看一下礼拜五、礼拜六这个台风最接近的时候，主要就是在中部以北还有山区是最主要降雨的地方。礼拜天过后呢，西南风吹起来之后，中南部地区特别是山区也会有明显降雨的状况哦。所以可以看到呢，明天一整天其实呢，全台各地都有机会出现阵雨。不过呢，就是在中部以北地区还有山区会是雨势最明显的地方。这样子的天气状况呢，到礼拜六也是如此的。但是到礼拜天台风远离之后，就要换成是中南部地区会是主要降雨的热点，特别是在山区，北部跟东半部地区呢，天气就会逐渐的转好了。所以中南部地区的民众也是要多加注意，会连续下雨下上非常的多天。再加上呢，目前沿海的风浪都是比较大一点点，可以看到哦，目前呢这个平均风都有6到7级，那么呢预计明天也会有10级到11、2级的强阵风，那么浪况呢更是属于大浪到巨浪、猛浪的等级，所以大家真的不要再从事海上活动的离岛地区也是哦，这个平均风都是5到6级、6到7级左右，浪况呢也都是来到了大浪到猛浪的等级，再加上呢其实都是位于满潮的时间，这个大潮的这个时间，所以提醒大家呢，这个低洼地区、沿海低洼地区务必要慎防，很有可能都会有一些海水倒灌的情况发生哦。一些这个防雨的准备，务必要赶快的把它准备好了。
那么在温度变化的部分，因为这几天受到台风外围环流的影响，风速很大，再加上呢云量偏多，而且又是比较偏北风的关系，气温是比较凉爽一些的。不管是北台湾或者是南台湾哦，这个高温都是来到30度、31度左右，未来这几天都是这样子的。但是要提醒大家的是呢，在礼拜天开始，西南风吹起来了，这个时候北部的气温就会明显的增高，如果回到35、6度左右，比较高温闷热的天气状况。那么南台湾呢，则是因为有持续降雨的关系，气温大概是回升到32度左右。再次提醒大家哦，这个台风呢，虽然说并不会直扑台湾而来，对台湾各地还是会造成一定程度的影响。特别是呢，在中南部地区，台风远离之后，还会连续好几天的降雨，大家务必要持续注意，赶快的提前做好一些防台准备了。以上就是今天的播报，我们下次见。